Hello，大家好，我是启聪。平时呢没有做工的天呢，早上起来了很烦恼一件事情不知道去哪里吃早餐OK，so 昨天呢这个Johor Jaya 的马华州议员兼这个副行政议员陈珊珊听讲他在马口呢演讲的时候呢，讲马口这个地方鸟不生蛋所以呢我要感谢一下这个陈珊珊他帮我选择了我今天要去哪里吃早餐就是我们古来这里唯一以马口为名字的这个马口面粉国可以在古来呢算是数一数二的这个面粉国品牌啦然后呢他讲这个马口鸟不生蛋是不是可是这个马口面粉国在古来非常红我跟你讲时常在午餐时间很多人在外面排队拿位置OK， 我很多时候来到看到这么多人就走了OK， 好 ，so 我就去里面吃早餐了OK， 好，我们就去吃早餐啦。还有位置，人也是很多，还有位置。OK， 上桌了这就是我平时吃的小碗的传统面粉糕。通常它是给这个辣椒啦，我不喜欢这个辣椒，我会另外下拿这个小辣椒这是鸳鸯冰OK， 我开动了。我更希望我下一次来，我不会再跟我父亲说不要再来这个鸟不生，对不起我这样子讲可能有点得罪大家我不要再去那个鸟不生蛋的地方。我相信未来在这个大家的同心协力下，我们马口一定会有更好的一个发展。OK， 吃完早餐我回到家来继续拍摄了OK，so 讲回这个陈珊珊OK，so 我是很佩服她的啦OK，为什么佩服她你想一下你现在你是一个外地人，你去到人家的家里做客你有没有可能一坐下来就讲哟，怎么你的屋子这么老牙的OK， 这个装修这么差的你是找马华来承包的是吗3万变3000是吗OK， 人气还滴水了咦不行你去到人家做客你会讲这些话吗OK， 如果我们去到人家做客，不管那个屋子怎么糟糕都好我们都是站到天上去了嘛。哎呦，你的屋子装修得很漂亮你的女儿很美你的狗很帅你的猫很乖是不是一定是这样的嘛还有人劈头就讲鸟不生蛋OK， 你如果来我古来讲鸟不生蛋的话，我整个坐死过去so 真的是很佩服了而且呢其实马口这个地方呢也不是他所谓的鸟不生蛋刚才我在网上才看到这个马口的这个从空中拍下来的照片，大家看一下，如果这样的地方也叫鸟不生蛋的话我也不知道要讲了而且呢讲到鸟不生蛋了陈珊珊他是这个柔佛的州议员，也是这个副行政议员OK， 我不知道他有没有意识到一件事情就是呢这个柔佛州选刚刚落幕这个国政呢他赢下了56个州议席里面48个而这48个州议席呢绝大多数呢都是他口中所谓的鸟不生蛋的地方在柔佛呢有很多那些小小的州选区呢全部都是巫统的菜1-2万个选民就是一个选区了OK， 然后最大的那个就是马斯里营下的Puteri Wangsa有125000人可以等于他6个选区有多了OK， 所以这些呢鸟不生蛋的选区呢就成就了这个柔佛的国政政权也成就了他今天可以当上这个副行政员，可是他今天反过来嘲笑人家鸟不生蛋OK， so 请你记得了OK，这个柔佛国政呢就是因为这些鸟不生蛋选区才可以拿到这一个政权OK， 要懂得感恩OK， 到了最后了小弟阿聪在这边祝福这个马口的朋友们OK， 请加油OK， 不要让人家看低OK， 好，今天我就跟大家分享到此为止，下次拜拜。